今天早上，槟城有一所中学传出了科学实验意外。当时学生们呢正在进行碘的化学实验，结果因为科学室里面的通风系统不好，造成学生出现呼吸困难，并且持续咳嗽。那这起意外还一度被传出好几种版本，有人说呢是化学物品泄漏，甚至有传言更夸张的说学校里面发生了化学爆炸。槟城868一所中学今天早上发生科学实验意外，造成13名学生因为吸入碘而出现呼吸困难的症状。那消拯局在接获投报之后赶往现场，将所有师生疏散到安全地点，并给予初步治疗和提供氧气援助。一名情况较为严重的学生则被送往槟城中央医院治疗。而滨州警方较后也出面驳斥这是一起化学物泄漏事件的说法，并澄清这只是学校进行科学实验时所发生的意外。